由于习近平的支持，日本学者更推测，除了公开的文件之外，不排除会有台湾密约。 川习会议这个月中旬登场，大陆外交部长王毅和美国国务卿卢比欧通电话，强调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的最大风险点。台湾问题在川习会前已经被提前端上台面，这是一个刻意的提醒，代表说中国大陆所重视的红线，北京会很希望从川普的口中听到类似像美国反对台独这样的言论出现。正常来说，总统这时候已经要开国安会议，要把所有可能的状况全部沙盘推演。日本学者推测，除了公开的协议文件之外，不排除有类似的台湾密约。川普若承诺习近平台海有事，美方不军事介入，两岸现状可能再难维持。专家点破，美伊战争加上关税，让川普民调狂跌，灰头土脸。川习会上很可能把台湾当谈判筹码。川普现在是非常有求于习近平，在台湾问题上面呢，达成初步的协议，我觉得这个是有可能的。你现在是一面倒向美国，两岸这一块呢，你完全放空，可能就是顿失依据。有没有可能，川普因为更加重视美中关系的大局，对台湾的政策更自我克制，针对军售的议题，有一些不形成于文字的默契的存在？有人说，当中美都握手谈判，台湾难道还要傻傻被当枪使选边站，以美抗中搞台独，只会让台湾万劫不复。现在连川普都要去跟习近平把酒言欢，甚至连小孩子都要带去跟习近平见面的，青鸟在那边搞锁国的这种把戏，成为川普在谈判桌上面的一个筹码。醒醒吧，千万不要再为了贵美甜美，把我们的生命交由美国来处置。国民党主席郑丽文6月访美，要传达两岸和平的讯息。 Whom would you hope at the highest level to meet? Of course, if possible, President Trump. If I can meet him personally, then we can communicate our ideas more directly. 当川习会面，中美不再针锋相对，两岸是否也该和解？别让美方利用两岸矛盾予取予求。记者杨杰、曹林涵采访到。 震惊全球的白宫祭血晚会枪击案最新的监视器画面曝光了，枪手竟然只花了短短4秒就闯过了安检，并开火射击，现场的特勤火速反击压制，双方激烈的交火。而最先发现异状的居然是一只警犬。另外，美伊情势持续的紧绷，传出美国在战争中的实际